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点灯。我们出生的地方叫故乡，然后有一种地方叫做心灵故乡，意思就是说那个地方离我们的心最近。今天我们这个故事的主人翁陈明盘老师呢，他是中国时报第一届的报道文学奖优等奖的得主，他就是写那个最后一把翻刀的那一位作家哦。你们会发现陈老师有很多很多的作品，然后很多很多都会有坚石乡这个纳罗部落的出现，或者有他的影子。也许你会问，为什么你会琢磨这么多，你对这个地方有这么特殊的感情啊？他就会告诉你，那是我的心灵故乡。今天我们跟着陈老师的脚步，我们去看一看这个到冬末初春就会满山满野都是樱花的美丽纳罗部落。一位热爱文学的热血青年，在19岁的时候独自徒步半天，进入新竹县坚石乡的锦屏国小，担任即任导师。当年那个陌生的部落，居然成为他日后在文坛茁壮成功的重要养分来源。他叫做陈明盘，曾以最后一把翻刀获得第一届时报文学报道奖。如今回望他与坚石乡以及纳罗部落缔结下的浓郁情感，其实啊，一开始的感受是完全不同的。一边走一边骂到学校，说什么地方不好跟我分配，怎么分配到这个地方来？虽然是我选的志愿啊，可是我哪里知道偏远地区是指这么偏远，就是你根本没有办法想象的一个神秘的地方。锦屏国小在哪儿呢？新竹县的坚石乡。坚石乡又在哪儿呢？坚石乡位在新竹县的最北端，是新竹县面积最大的一个乡镇。坚石乡境内纳罗、加乐两溪汇流处有一块耸立的巨石，形状有如竹笋一般。传说啊，早年坚石岩原为连接左右两岸的，后来因为台风高涨的溪水冲刷，分裂为前后两岩，尖尖的伸向天空。原住民称呼前面是母的，在后面则是公的，坚石乡的名称就是这样来的。这个学校坐落在花心，是因为像各位现在看到的，以前过去没有这些围墙哦，树也没有那么高，所以从学校的办公室向外望去，通通满山都是这个随着季节而变化的花花草草啊，然后学校又坐落在山坡上面，所以我才认为说学校是开在那个花心上面的啊，一个很特别的教育机构。陈明盘说啊，锦屏国小就像是坐落在一朵花的花心里，这个原本让他忐忑不安的原住民学校，竟成了他生命中至为重要的秘密花园。虽然43年过去了，但是当年被陈明盘教导过的学生，对于这位纯真朴实的老师，却依旧留有深刻不移的印象与回忆。从国小一直到国小5年级，我最记得就是我的这个陈明盘老师，因为我1年级到5年级，我的老师都是酒鬼，不是酒鬼，就是没有好好教我们。然后2年级的老师就会跟我讲说：“邱淑芳，我说哟，你去帮我照顾孩子，我给你100分。”我说好，我就没有读书啊。那时候我的成绩都很后面，结果陈明盘老师来，我知道有一个很年轻又很帅的老师来了，然后呢又很老实。那时候开始我的成绩就比较好，因为他真的是很用心的在教我们，可是我们都很皮，所以常常就会把我们老师气哭。他有一次老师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你们为什么都不听话，他就在那边哭。甚至于我们还会去游泳的时候还欺负老师。除了当年带班的学生沙云达鲁之外，
这天我们也遇到了现在担任坚实国中总务主任的达利。达利并不是陈明盘老师班上的学生，但是陈老师也一样热切地照顾他，提携他。老师那时候大老远，那时候交通不好，大老远从新竹来教书。那我看到老师在教我的哥哥那一班，那其实他们六年级，我四年级。那时候老师的认真，然后加上老师比较有文学的才能，所以在他这个教学的过程中，自然而然就蛮影响我。因为那时候部落喜欢读书，说实在还没有那么的一个觉醒。那老师来的时候注入了比较新生命，尤其他用那美妙的文笔，然后在作文，我看到我哥哥的了，他们批，哎，我觉得说，哎，这样的一个词句怎么那么动人？所以从那时候开始就引起我，也许我们被他教过的都会有一个感动，然后哎，会有一个典范学习的那个效应啊，所以就开始努力用功读书啊。他影响我们，其实在读书这一方面，其实是他的从平日的点点滴滴、一举一动，其实都烙印在我们心里头了。1970年，19岁的陈明盘在那罗锦苹国小教书一年之后，被调至坚实后山的玉峰国小任教，而后入伍当兵。1973年退伍之后，3月进入新竹湖口乡中兴国小任教。1974年，他到了台北《老爷财富月刊》担任编辑工作。虽然和那罗、坚实暂时告别，但他对那罗的感情却是今生今世再也无法拔除。虽然只有一年，可是因为这里的人群吧，我想一切建筑在人的身上，就是说这里的人教会我许多生活，就是也教会我很多的态度，就是为人的态度。因为他们的乐观，而且我不是一个乐观的人我是一个很喜欢悲愁的那一种人啊，在当年啊，那他们教会了我乐观，也教会了我这个要乐天知命啊。反过来，我觉得部落也好，或者是我的学生也好，其实他们才是我真正的老师。樱花飘落，悉数结晶，成为邂逅大地的分心图腾。尹子霄静静坐在锦苹国小校门前的石阶，看那满山樱红染出一片赤玉，人仿佛跌落到雍容韵味的花心里，蔓延春的几许醉意。我背后的这一棵樱花树，就是在43年前，我在那罗教书的第一年，是一位叫邱阿云老师的，他提醒我要在这里种樱花树，说如果说我们要在这里逐梦，然后要对这个那罗要留下永恒的记忆的话，最好的方式就是种下一棵樱花树。当时我觉得这个构想，好特别，但就觉得很有点小无稽，我觉得为什么要种一棵树来作为你永恒的回忆？可是事隔43年后再来回顾这一棵长得这个满树的樱花，你就会发现他当时候的建议是对的。如果在43年前没有种下这棵樱花树的话，我想我会遗憾终生。这棵樱花树也种下了陈明盘对这片土地的爱恋与梦想。每年樱花在湿冷的山峰中花开花落，就算他在万丈红尘里忙着俗务，但是一片片随风舞动的樱花花瓣一直撩拨着他对创作的炽望柔情，而且从未间断。他写那一本书叫《樱花梦》，他里头就有写，我忘了那个词句很美哈，就像一片片那个樱花落的时候，他其中那种华丽的悲哀啊都含在里头，就好像老师那个背影一样哈，就在这边一个注入的一个生命，虽然他的苦没有人知道啊，就好像片片的那个
樱花很美，很让人家很舒畅，可是它落下来那一刹那的感伤是没有人知道的。所以我是一直感受到老师这个力量之后呢，影响很多，不只是现在的新兴学子了，那我想对我们目前自己处在这个社会里头多一层那种文学的认识或是启示，那对人生的看法会不一样哈。所以我想老师不只影响我们小时候如何用功读书这一件事情之外，对于我们现在目前处在这个部落，因为他的付出跟努力让我们改变自己，让我们看的人生面看的会比较多。毕业以后，后来我就在国外十几年，就是我回来以后，我就看到我的老师就常常回来部落贡献我们这个锦屏村，所以我是觉得老师真的是，以我的想法，我是会觉得他很伟大，真的是他放弃他自己的，就是说很多很多的工作，很多的一些心力，他都奉献在我们这个尖石乡这里，就是从文学屋、文学步道，然后现在来又一个文学林，等于就是我们这个纳罗，他就把我们打造成一个文学的一个部落，很有学问，很。反正很文化的这一个部落，真的就是非常感谢我们老师。19岁的大小孩陈明盘当上12岁小小孩的孩子王，背着一床棉被及书本走过吊桥，来到这个曾经有出草传统的部落纳罗。陈明盘和纳罗的相遇就像是多情的云朵碰到了温柔和煦的春风，让陈明盘在文学的壮阔大地创作了《出草》《最后一把翻刀》《坚实樱花落》等众多著作。坚实与纳罗部落已然成为陈明盘钟情恋恋的心灵故乡。欢迎陈明盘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老师的创作非常多，不光是说著作等身啊，而且你的题材多到啊，散文啊、游记啊、报道文学啊，什么都，你还有那种教中学生作文的，文怎么不要写错别字那些。对，你的题材这么多，可是我们会发现，如果长久在看陈老师的作品，会发现你有很多很多的作品都跟这个坚实的纳罗部落有关。对，因为它是我第一个工作的小学的所在地，所以感情特别的深厚。我想我第一天到坚实乡的纳罗部落，其实是一个矛盾的这个综合体啊，就是那天是矛盾的综合体。从内湾开始这个走半天的路上山，那时候还没有柏油路，书一堆，然后棉被一床，然后一包米。一边走一边骂到学校，说什么地方不好跟我分配，怎么分配到这个地方来？虽然是我选的志愿啊，可是我哪里知道偏远地区是指这么偏远，就是你根本没有办法想象的一个神秘的地方啊，就是都是你看到的都是山，都是绿色的树啊，不然就是大石头，因为坚实是以石头闻名嘛，大大的石头啊，大大的岩石，你看到了就是这些景色，所以当时候没有那种雅兴去。边走路边欣赏，因为光是走路就非常的辛苦，所以我刚刚说那天是几乎是矛盾的综合体，是一边走到学校，这个沿途一直骂说啊，什么地方不好分配，跟我分配到这个地方来。可是当到了学校以后，到了锦屏国小，就是教课的那个锦屏国小，爬了阶梯上到那个学校的那个小广场，你放眼一望，天啊，这所学校几乎是在花心里面。就是一朵花，不管是什么花，就是在花心里面啊，因为它满山遍野都是，当时候是快秋天嘛，就已经开始，就有些地方已经开始黄了，那有些地方还是绿色的，那个我不知道是什么树啊，反正你都能够看，把四周的这个山都看得非常的清楚，哇，整个心非常的开朗，就觉得，哇，这个地方其实不就是我梦寐以求的地方吗？哦，可是你刚刚骂什么？
你沿途一直在骂什么，所以你一路的疲累啊懊恼就一扫而空咯。对，当下就不见了。真的、啊、老师，你刚刚说你说这个学校是坐在一个花心当中，我就想到一般这种人是不会想到这个画面的。老师是一直你就是很喜欢文学是不是？对，我从小就一直很喜欢写作。因为家父是在新竹当记者、哦、那我从小就一直陪着他，就是常常陪着他，就是因为他是我的偶像啊。因为我发现一个人能够把一张这么大的稿纸啊，那么多的格子写得满满的，对一个小朋友来讲，哇，真的是了不起的人哎、欸，就是要我写把一行写完都已经不容易了，更何况是把一张这么大的六百个字的格那个稿纸，把它填满满的，所以我从小对我父亲是崇拜的不得了啊。那就是因为这种崇拜，然后进而受到他的影响啊。那尤其是因为父亲是记者，所以家里报纸啦书啊特别多。所以我从小就有这个喜欢看书的这个习惯啊，又受到他的影响，所以对于报道这件事情就格外的感到兴趣。是你父亲对于你从事这个文字在这上面用功是有很大的先天后天的影响的哦。可是你去坚持，好像你爸爸还说，儿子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我还是有点关系可以让你不要去那个穷乡僻壤去的，他是这样子吗？对，我父亲很了解我，因为他知道我是一个感情非常充沛的人哦。就是感情充沛的人，他怕我去到部落，这是事后再跟他聊的，他怕我去拈花惹草。我说我不是这样的人，他担心我带一个原住民的老婆回来。他说，他曾经跟我上山之前还跟我讲过，他说我们家可没有牛。当时我还意会不过来什么意思，可是我到了纳罗部落以后，后来才知道说啊，原来要娶这个纳罗部落的这个泰雅族的这个女孩子，你家里一定要有牛，你没有牛人家还不嫁给你了。哦，我后来终于懂了，我父亲不喜欢我上山的原因就是在这里。我永生永世也忘不了站在余老派出所前向下眺望的一瞬间的感受。我看到生平所未看过的最悲壮雄奇的景致，第一次感到天地造化的力量足以使我薄地下跪。沿小径入部落，山林翠绿环绕，令人想长啸行吟。难怪在这片山水中的男女能歌善舞，他们用亲切的笑容和热情的歌舞与宾客相见，使我一想起纳罗便难忘那些与群山绿水共舞的笑影。山鹰正在开着呢，满山的开着，像一束束烧着的火，会把你烧的心里开满了山鹰。你就去陈明盘种的那棵山鹰下坐着吧，让山鹰的小女儿花瓣在你身上写诗，也许悟出一些禅。情海浮沉，最爱是谁？谁是最后选择？天涯漂泊，哪里是我心灵的故乡？哪里是最后驻足的处所？历经尝试，历经改变，我将会是个什么样的我？经过陈明盘的牵引，台湾的文学前辈们透过文字也书写出对纳罗的心心与深情，于是文学与纳罗部落又靠近了一步。陈明盘曾经将他与部落孩子们的相遇写成小说《部落斯卡也达》，
所谓斯卡也达，也就是再见的意思。后来吴念真将这本小说改编为电影《老师斯卡也达》，曾经轰动一时。你在那边教书，你只教一年而已啊？前三教一年，后三教一年，那就是两年而已啊，怎么感情这么深呢？我又不懂啊。我想我的心一下子就被他们，被那个山跟那个美丽就狠狠的把他抓，被他们抓住了。嗯，那条河流纳罗西啊，就是我们音乐课也在那边上课，然后我们体育课也在那边上课。嗯，其实我们什么课都在河边上课。嗯，其实在部落教课就有这个好处，就是没有那么严格的限定你，就是教室一定是要在那个土造的房子或者是石头堆砌的房子里面上课，河边也是教室啊。所以纳罗西其实是当年我在那边上课最常去的地方，就常常也不跟校长打招呼，也不跟主任说明白，反正他们都知道我们要去哪里了。我教的是六年级啊，就是常常就是带着小朋友就到河床去了，就是去那边体育课就在那边游泳嘛，哈，搬石头啊，要劳动，音乐课就跟着流水的声音一起在那里唱歌。其实他们是我的老师，就是体育他们是我的老师，音乐他们是我的老师，我怎么可能教音乐嘛？然后你还有薪水可以领，就是真好。我知道父亲在你在这个发配边疆的时候，教书常都会来看儿子的。其实那个你在想象爸爸或者妈妈来看你的时候，你心里头也有很多的那种情绪，可不可以跟我们评？其实从来也没有想到，就是他们真的是到部落来找过我，就是在当年那个没有柏油路的年代啊，就是我父亲就骑着摩托车，那时候也没有电话啊，真的是骑了他那一部本田轰达，我记得啊，就是本田50的那个他的采访用的机车啊，背后就载着我妈妈，然后我妈妈的背后又载了一篮子的高丽菜啊，因为她知道我爱吃高丽菜，还有我记得我们新竹市最有名的一家面包店叫美乃斯面包店啊，我最爱吃的红豆面包，就是整个那个竹篮子里面就是高丽菜，就是面包，然后一些米啊，还有新竹有名的什么鸭翅膀啊，这些等等的，反正就带很多很多东西都到部落来探望我。五七饼。对，而且没有事先告知，因为没有办法事先告知嘛。然后他闹了部落以后，我很难想象说那条路你怎么上来的，从内湾一直到锦屏村，哇，这个我要走半天的路哦，那个都是石头的路，你那摩托车骑起来多危险。可能走路还难。对。旁边就是万丈深渊了，哎呦，多可怕！然后他就这样骑上来了。嗯，其实他是爱我的嘛。当然，对，他是关心我的。他虽然表面上是不希望我到偏远地方来，他看不到儿子，可是他还是来了。这个是对我的印象非常深刻的。陈明盘对于坚石乡纳罗部落的深情，不是嘴上谈谈、笔下写写而已，他是以实际的行动来将文学与纳罗部落情牵在一起。他不但想将失落多年的原生种樱花树重新栽种在坚石的土地上，更是一手催生了纳罗文学步道与文学屋，让纳罗的空气都充满了书香。
70年左右，我在就业了以后啊，回来看到樱花不见了，所以阿潘啊，我们两个就谈起这个樱花，实在太可惜了，因为那时候交通的不便，然后又有我们外面的平地人汉族的朋友廉价的收购樱花树头，听说一颗那当时呢75块，就卖给平地的这收购者。后来我们谈，有一天假如说我能回来做个一官半职，我一定要恢复这个樱花林，我们应该樱花要种回去哈。虽然不能种在山上，那个工程浩大，但是我们可以沿着河床多种一些，把它绿美化。当时呢我们就种了100-200棵的樱花。2002年，由一株株樱花树连接而成的纳罗文学步道终于完成了。那条文学步道成了众多城市里埋首创作的文学家们又一个让思绪纵情于山林的重要领地。不过一次重大的天然灾害纳莉台风将这片乐土完全摧毁了。曾经也是催生者之一的刘明创先生谈起了当年的林林总总。2004年青年创业总会到尖石探访，因为我们在那边待了一天一个晚上那天晚上因为大家在那边有一个萤火喝点小啤酒啊怎样啊，当陈老师提到这个梦想希望说在这边让这些文学的作家有一个能够在这边有发挥创意甚至来讲有个栖息的地方，我觉得这个梦很好，这个创意也很好。说，我开玩笑问陈老师说，陈老师需要多少钱？人家说我只要100万就好了。我心里在想，100万一定是不够，可是我就当下我就说我可以来。帮忙协助圆这个梦。文学屋还没有盖好以前，如果我印象没有错的话，应该再去造访两次，一次是纳莉台风以前，因为就是要去看地方然后另外一次是碰到纳莉台风以后，当然那边的路。整个面目全非那个感受更强烈，想说能够说赶快的在这边盖一个文学屋，让部落的人能够再燃起一些希望。至今台湾首座的部落文学屋，不仅是原住民的文学教室，更收藏有许多纳罗部落的历史与自然美景，以及知名文学作家为名的田园景点、部落文学，还有许多到访纳罗部落的文学家手稿与文学作品。文学屋成立的时候就已经有这条爱雅小径，因为当时我们爱雅姐来到纳罗文学屋的时候，就常常到这个河床这边来散步、来沉思然后我们就灵机一动，就干脆把这条小路取名叫做爱雅小径，来创造所谓的文学景点。逐梦、圆梦，一直都是陈明盘对这个土地的无私承诺。虽然这条路并不是平坦易行，但陈明盘终究是无怨无悔。从他的文章里面我们可以看到纳罗对他的影响跟他后来写作的这个深度在纳罗给他影响太大了因为过去这里的人文、人、地、物
跟他八字非常合的样子哈。他描述这里的少女少妇，或者是这里的这个猎人啊，最后一把翻刀也曾经得过奖的哈。我跟他来讲好像已经没有距离了他的想法跟我的想法大概我们已经是变成纳罗人了，他跟着我变成纳罗人，而且还跟纳罗人。老师，感谢您给我们这个部落注入新的生命，尤其用文学的一种生命力量，让我们不同于原来的我们，是因为我们有含有你那一份文学的力量跟一种熏陶，所以我希望老师不要停笔，继续写，然后呢让这个生命不止在纳罗这个部落扩张，我希望它能传扬到我们尖石乡每一个部落，让我们整个尖石呢有不一样的一个原住民大社区我希望尖石乡改成文学乡，这是最好的。老师加油。老师一直讲说他很感谢我，实际上我应该更感谢他，因为有他的梦我们才有那个机会一起圆这个梦。我想逐梦跟圆梦感梦，这些都是人生最大的福报吧。你在2002年的时候，你就在纳罗做了一个文学步道，其实到现在为止好像在部落里头也只有纳罗有这个文学步道，是不是？对，在台湾的部落里面只有尖石乡的纳罗部落有文学步道。是，对。为什么会想到这样做？我觉得他们对我那么好，我说那个部落的人对我这么好那我用什么东西来作为回馈那我唯一能的我就是用文字嘛那是我唯一的专长我也没有很多的钱可以来帮他们做什么建设我就想到说，那我会的我能的我行的只有写字这个工作，那我就为他们多写一点东西吧然后后来就因为写多了让更多人知道有尖石，很多人不知道有尖石乡就是在台湾也不是很大，怎么连尖石乡都不知道。后来就一连串的写了非常多这个关于尖石乡的泰雅族的人文历史这个族群的报道还有那里的美丽的风光的报道曾经到过这里来的文学作家这么多，他们也写过不少对于尖石乡的赞美歌颂的文字然后我们就把这个把它刻在石头上面嘛，我们做文学碑，然后做一条文学步道然后游客来到我们纳罗部落的时候也可以同时欣赏到这些文学家为我们的部落写下的这些美丽的礼赞就是赞美的语言而且这些作家的作品都那么的优秀，写得那么好我们就把它刻在那个石头上面我们就陆陆续续用文学，包括做文学步道还有后来碰到有一位很有还很乡土的，然后也很喜欢文学的一个企业家叫刘明创先生的捐了100万让我们盖了一座文学屋所以我给他取了一个名字叫做纳罗文学屋。那个纳罗文学屋不是图书馆，它是让原住民去那里办活动的，去那里唱歌跳舞去做编织去做任何的活动都可以那我们把它设计得非常的优雅。那我告诉他们说，优雅就是文学嘛我说我们全部用玻璃做的文学屋就是也是实现我们文学的梦想的用具体的方式表现的。那当时其实这个文学步道的规模去到哪里本来是要做12块文学碑就是12位文学作家后来因为经费的关系只做了6块，所以6块其实也有一段距离那个路已经都做好了，就是通往一个美丽的女人湖的地方，然后文学步道的旁边就是也种了一些樱花。那
后来这个步道好像是被洪水冲掉了，天然灾害毁掉了。对，两年后就是艾丽台风，对，就把整个文学步道跟旁边的五部落的一部分的民宅全部都冲毁掉了。哎呦，连文学碑的石头都找不到，洪水就把它们冲掉了。这么多的心血哦，还有寄望在那上面。那怎么办？没了就没啦，那为什么不马上重建呢？要养地呀、隔了8年9年，然后那个地也养得差不多了，就是你也要让地呼吸嘛，就是不要去跟天争，也不要去跟地争，然后用养地的方式让它把这个地再恢复了。恢复了以后，我们当然又找了另外一块更好的地，就是它的背景更漂亮。然后但是我们这个时候不只是要把文学步道复原，我们用种树的方式，种樱花树，来使这个土地更牢靠。因为我跟云乡长，我们都在那边长大，我们在最年轻的时候都在那边生活的，我们都清楚锦屏当时候是新竹县的8景12胜之一哦，它最有名的叫做锦屏观音，樱花的樱啊，纳罗部落那个地名叫做锦屏了啊，锦屏村。然后满山的真的是樱花，当时我在的时候真的是满山遍野都是樱花，可是后来被平地人这样一颗一颗的买，几十块几十块的买走了，因为原住民当时穷嘛，就是你要樱花我就卖给你，就这样樱花就少了，就不见了。所以我们会想到说，一方面用种树的方式是跟大自然和平相处，然后二方面就是希望能够恢复当年锦屏观音这样一个美丽的名字，然后所以所有种的树我们几乎都是要种樱花树。所以在去年12月23号就趁着这个文学步道复原的同时啊，就找了100多位的那个作家朋友们啊，就一起到纳罗部落来种100多棵的樱花树。哇，你可不可以想象有100多位那么有才情的朋友，每人都种下一棵樱花树，然后满山遍野都是花的那个景观。因为我们叫做文学林嘛，你总不能100多棵哪能够成为林呢？所以我们只是一个开头，就是未来还要透过各种的文学活动不停的种树，就是希望让它变成真正的纳罗樱花文学林，就是全部都是樱花。其实在这个过程里头，当然我们讲的都是陈老师他自己对这一个土地的他的一个特殊的那种心情哦。不过他在做这些步道时，他不是一个人可以把它做完的，其实也有很多志趣相投的朋友啊，去大家一起把这件美事给完成。其中有一位当年的步道里头好像有他的一条步道，对不对？对，你是我们的好朋友，我们欢迎艾雅老师。2004年8月的纳莉台风，虽然把陈明盘与众多文学家以及热情人士他们打造的文学步道完全吞没，但是文学在这片土地上的生命并未消失。经过8年的修养土地，2012年12月23日，虽然刚好碰到强烈的寒流来袭，但是却挡不住陈明盘与上百位作家与好友的热情参与。他们为纳罗文学纪念碑揭幕，并且共同敲响了纳罗樱花文学步道上的灵鸟幸福钟。我们几乎可以看到一整片失而复得的原生樱花树林在顷刻之间绽放在每棵樱花树的枝头上。玉石石阶百里千钟，踏出泰雅族人万年足迹，重峦叠翠，花影波弄，今古来人寻幽，自闻花香，柳性阿善，
袁天宝，罗姓阿舍是我泰雅族的名字。陈明盘用心跟部落博感情，部落也回应以全新的拥抱。在云天堡，陈明盘与众多有心人推动之下，这片新落成的纳罗花境文学步道，再次将文学造香、文学与部落澄清的现代神话推上了另一个高峰。阿爸，你的好像在这个背面呢。在古蒙龙的背面，对对对，黑色部落，然后这是最后一把扳刀。眼前这条纳罗吊桥底下，河流两旁肃然开展的广阔田野，如一片绿野仙踪，彰显的只有童话故事里才有的神秘光芒。草地上通往部落的小径两旁，长草及膝。远望一只七色泪翎鸟在草丛上空停停飞飞，忽远忽近的来来去去，它反常的飞行状态，一种像是停住的盘旋机制，是否意味着等待我去追寻？陈明盘，这个是描写我去五部落玩的路上，就是在过去我们那条桥吊桥还没有被冲走的时候，其实那是一个草原嘛，是对对是田园，田园、哦、然后常常有一些很漂亮的鸟在那里飞过，所以我就把它比喻成为是，泰雅族的灵鸟，但是我又不能百分之百的肯定，所以只好说是这个类灵鸟。数十年来，纳罗部落的溪流依旧在，也许溪中的流水。因为季节的变化而汹涌而潺潺，不过溪里的石头与水流都可以印证陈明盘对纳罗部落的专情，并不会因为时光的流逝而有丝毫的改变。那你怎么看这个纳罗吃啊？我跟陈明盘认识非常久，他做了纳罗文学屋，我第一个的感觉就是，这个人没有小格局的把它叫做明盘文学屋。对对对对对，我们习惯性的很多人会喜欢说，譬如开一个店把自己的名字签进去，他没有，就是叫纳罗。我心想说。跟你有关的怎么、啊、好像跟他完全没关系。他就叫做纳罗文学屋。那我也问过他，他说、那把我名字放进去是要干嘛？所以你从来没想过这个吗？根本对啊，其实纳罗两个字比名盘两个字好听多了。可是这一次这个陈老师他一号召这么多的人愿意去做这么一件事，你跑到这么大老远 的地方，你觉得是为了什么？物以类聚嘛，物以类聚，大家都爱文学，是不管是作者还是读者，那大家都没有私心，大家都觉得说，云天宝和陈明盘和那位捐钱最多的刘明创先生，都是值得尊敬的人，是我们愿意跟他们在一起。其实，一般人没有太多的机会或者这个缘分去认识坚实，你可以比我们常人多认识一点坚实，跟这一位纳罗吃有没有关系啊？当然有关系啊、我想我对于纳罗的喜欢，就像他讲的啊，好像那个地方是坚实，如果是一朵花的话，那个地方像是花心，纳罗像是花心。最感动我的是，你不管站在那里面朝着哪个方向，你看到的都是山，那你山上的每一棵树。每一棵哦，你都看得清清楚楚的，不是像我们平常看的山，就是一片绿色，山上有很多树，不是，你看到的就是，一座山、两座山、三座、四座、五座，但是你360度，你这样转着看，每一座山上的每一棵树，你都看得到，而且会觉得好亲好亲呢、它就站在你旁边嘛。你脸朝着哪一座山，那座山就在跟你说话。哦、你看，哎呀，老师形容得多好啊！
在山与山间，树与树间，厚土与厚土间撞击，一门出不了山谷，便永远撞击下去，这坚实的山便美丽了，便雄伟了，便玉秀了，是这样的吗？坚实。植树的时候，你心里头那份感动是什么？你的感动就是，今天我也可以种这个树，那我希望我种的树能够长得很好，那别人种的树，别人也希望能长得很好。那看到这样子的树，我们当然希望说，百年树人，我们的孩子们都能够长得很好，会有一种任重道远的那种感觉。嗯，等待啊，等了八年，八九年。我觉得我在纳罗部落点的文学的灯啊，真的是这一次是大放异彩，让我非常的开心。就是每一棵作家朋友们所种的树，等于是我们当时候在洪水还没被冲走之前的那条文学步道，轻轻的点燃的那条这个文学的光明灯啊，虽然被洪水冲掉了，可是这一次。突然之间在另外一个地方又浴火重生啊，然后开出来的那个火花啊更多了，比之前的只有六块文学碑一条文学步道来得更丰盛啊。所以虽然是等待，虽然是事隔那么多年啊，但是文学的力量还是大的啊，就是透过这个时间的等候啊，让我们重新把这个文学的光明啊再一次点燃。这一次透过这些作家朋友们，每一个人用他们的手去种那棵树，其实就是在点灯啊。是。然后让我们在纳罗的文学梦真的实现了。谢谢阿雅老师，谢谢沈老师，谢谢。相隔十年，陈明盘老师让这个。纳罗的文学步道重生了，这也是爱不能等的一种啊。其实纳罗部落，我相信给了陈老师许许多多创作的灵感，我相信也是他心灵最能依靠的地方吧。你有没有一个心灵故乡啊？如果有的，是你的幸福；如果没有，赶快去找一个，不然你先到陈明盘老师的心灵故乡先看一看吧。记得那个叫做纳罗部落。到冬天初春的时候，满山遍野都是樱花哦。今天感谢您的观赏，我是曾庆宇，祝福大家平安喜悦，点灯下次见。